这台车时速20就落落掉，但就可能够较大些。就是你少遇到再感觉一些。时速到40的时候，音就消失了，低速的时候才会产生。20跟30，十几公里也有。十几公里就很便宜。但是这种日本开10几会被人家干掉。如果不补油门，那自动滑行的话就不会有哈。你要不要在旁边跑看看？感觉不错。窗户打开这样风在套，倒是闻到蛮多大便的味道哈。外面出粪。慢慢开没什么问题啊。10几又没有声音，应该20左右。但你的这种材料也没有，你这个换了，你看。好赚都给赚走了。要不要上去听？